小盼着快长大，长大离开家，告别爸爸和妈妈，独自闯天涯。小小翅膀快长大，不怕风雨大，飞过千山和万水，那里是我家。怎么样了？死了，全死了，全死了，这下完了，眼看就要上市的海参全完了。淡水怎么进池子里了？台风把养殖场的棚子给掀起来了，全死了，全死了。老板呢？在那儿呢，一直在船上待着呢，不吃不喝的，我们劝他也不听。菜不挺好的，哎，我告诉你啊，刚才那个我去买菜呀、碰见你张婶了啊，那他说他家冰箱坏了，我说那我家有事儿会修啊，是不是？你赶快去吧。好，哎，对对，妈，这你可能不是很清楚，我现在在我们这个行业上，就基本上是在一线这个位置上晃悠，所以说我现在这个开盖费啊，就怎么说呢，就50块钱了就。你别挣点钱就六亲不认了，那都是老邻老聚的。是是，但是我们这个行业它是有一个行规的嘛，所以说呢，咱都说好了，就是先定价，咱后干活嘛，不是？你看你真是的，你会干活，你说你还有啥了不起的呀？啊，我给你就定好价了。我告诉你，那个买零件吧，他家自己花钱，你得开开税，20元。20啊？咋的？不是妈，我是一个专业一线搞维修的，这我还不如一民工刨坑呢。这大老远，你说我骑个车子过来就挣20块钱，怎么干呢？以后这活儿？你看看你，20块钱还少啊？那还能买20斤大米呢。反正我在你眼里就是太便宜。哎呀，不便宜不便宜！我告诉你，我给你揽的活啊，你别惹我生气，你赶快去吧。那行，妈的意思就是苍蝇也是肉是吧？别贫嘴了，说好了就20啊。今年折了，折了明年从头再来。你在这不吃不喝的也不是办法呀。咱们还年轻，还有的是机会。大老爷们儿没什么过不去的坎儿。前功尽弃了。我理解你，国强。咱们重整旗鼓，一定行啊！师傅，开船。
这是请那个汉花车工人吃饭的那个票据。这花车进行到什么程度呢？好，现在是外部装饰，再有3天就完工了。嗯，那这是具体都点什么菜，这详细的单子。这么多钱啊？主席，这都半个月了，不是这上面都记着呢，那具体都什么菜都记着呢。哎呀，徒弟啊，你也知道咱们工会这个经费比较紧张，按规定是报不了的。那些工人不都是你姐夫他们车间的吗？工都出了。还在乎这点饭钱呢？不是，我跟你商量一下啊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给你姐夫打个电话，啊，帮忙帮到底嘛，全当赞助了，好不好？啊，这也不好吧？哎呀，你甭管了。主席啊，我那意思是说，那你跟他说，来。喂，啊，大姐夫，我国立啊，就是那个什么，就是咱不是请那个职工，咱这汉花车那几位师傅吃饭吗？就这费用，我说拿在主席这儿，主席说让我跟你商量。这姚主席也太不像话了，你饭都不管，临了还让你们车间给报，报就报了吧，都是我们自己车间的人，这活都干了，就不差点饭钱了。行，一会儿啊，你拿这个到车间里财务报一下。你说这事儿给办的？没事儿，都是自己厂里的事儿。国立啊，我明天就要离开厂了，到你家私企去上班了。姐夫，你真要走啊？嗯。这一走啊，还真有点舍不得。权衡一下，早晚得离开。姐夫，你这一走，我这心里空落落的。看你说，我又不是出国了。哎，行了，去报账吧，啊。哥强，回家好好歇息。在外辛苦一年了，还扔进这么多钱，换谁谁都不好受。回家和家人好好聚聚，过几天就好了。我相信你会东山再起的。这次呢，就当花大钱买了个大经验。不过话说回来了，你这一年的辛苦和精力也不白给。你在海参养殖的实际操作上，和我这个专业人士不相上下了。什么时候重整旗鼓再上岛，尽管招呼我，我随叫随到。谢谢你啊。不多聊了，车来了啊，咱们打电话联络。丽敏都跟我说了吧，这两天啊，我一直忙花车的事儿呢，忙过这阵儿我就回家，知道吗？国立啊，国强没再来信。啊，还没有呢。可能他最近这段忙吧，顾不上。你放心吧，妈，我这天天都上网盯着呢，啊。那你抽空啊，再给他写封回信，你俩常通通气儿，啊。好，你放心，知道吗？
喂，大刚啊。哎，谁啊？我，国强。谁？李国强。啊。对对对，我回来了啊。从哪儿回来呀、啊？你在哪儿啊？咱俩见一面呗。我现在不在。哎，你从哪儿回来呀、啊？嗨，我一句半句我也跟你说不清楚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回来咱俩见见啊。我最近可能回不去啊。哎，这是你的新手机号是吧？对对对。喂，大刚，大刚。那几天都打水漂了。你走那段时间，你二姐找你找疯了，就差报警了。国强，回家吧。我现在回不去。大哥，嗯，你能不能帮我找个住的地儿？不是，我那儿真不行。我媳妇儿全家都从南京过来了，我的岳父岳母小姨子一大家子人，一住就是好几个月呢。要不这样，我爷爷不是在郊区有个院儿吗？就剩一间了，其他都让我媳妇儿给租出去了，条件非常差。要不你先过渡一下？行行，谢谢大哥。那么多钱，说没就没了。你去哪儿了？我在黑龙江呢。你这么忙着开饭店，你跑那么远干嘛呀？还要去一趟海南，来等我联系你吧。啊。杨伟，你好，哎，我郭强。哟，啊，你从泰国回来了？啊啊啊啊，对，哎，哎，咱俩见过面啊？不是，有什么事你说吧。哎，你去干什么了才回来？啊，你们公司、那个有没有位置帮我安排一下？哎，我公司这段日子一直研究这个获胜，我自己都还不知道能待多长时间呢。啊。不，那咱俩见个面呗。我今晚就走，现在正在家收拾东西呢。那这么的，等回来再说吧。哎，国强，你回来了，你二姐知不知道？她要再给我打电话，我告不告诉她你回来了？你随便吧。小快，
对的。晓得，我老公以前的一个同学，暂时在这边住两天，没得事，住不了两天就走了。哎呀，这个样子不好吧？是啊，没得关系，没得事，没得事。喂，喂，喂。停闪烁，多少分分合合，寂寞此时此刻，相思的苦与乐。城市迷茫太多，谁理会我难过，思念涌上心头，谁来听我诉说。亲爱的，国强咋没给你电脑上来信啊？啊，你国强最近可能是忙，虽然他那个信短了一点，但意思也都说明白了。放心吧，爸，咱们家肯定会越来越好的。那国强也早晚会衣锦还乡，啊，你就放心吧，妈。嗯，我这东西给你媳妇儿和孩子的，回家就放冰箱里头。行，好，别忘了啊。啊，知道知道。反正有事儿你给我打电话。嗯。啊，走了吗？嗯。你回吧，回吧。啊。上点。哎哎。嗯。
老板，这人喝多了，这不怎么办呀？来，收五十，收五十。啊，不用。来，收五十，收五十。啊，方便。来，没吃好啊？哎，走啊！哎，过来啊！住了一个酒鬼，这三更半夜的还在外面砸东西呢。你看明天你无论如何得过来一趟。你知道那谁家吗？我家，我家！你再吵吵，我抽你啊！滚蛋！谁？你我滚！你滚！
从你手里拿走钱之后，我就去做红木生意。我想做一个短平快，用一两个月的时间把钱赚回来，把二姐夫被骗的钱补上。结果折腾了一个多月，红木限制出口，红木运不进来，钱就亏了不少。后来听别人说杨海深挣钱，我就去了岛上，把剩下的钱全部投了进去，眼看着就要见到利润了，结果一场大雨，功亏一篑，海参全毁了。就是这样，我相信你拿那些钱是去干正事儿了，可是你为什么连个招呼都不打，哪怕就是给我发个短信让我知道你还活着。钱不但没赚回来，而且全赔进去了，事儿也没干成，我怎么有脸回来见你们？你知道你走的这一年多我是怎么过的吗？为了找你，我一个人去了地头家，去了你家，这个城市的每一个角落我几乎都找遍了，可是一点消息都没有。公司里面出了那么大的事情，没有人愿意用我，所以我才支起了馄饨摊，一来是为了在这个城市里面生存，二来是因为我觉得每天推着馄饨车可以走街串巷，我觉得总有一天会遇见你。对不起。我等了这么长时间，就等了这三个字。我想知道你心里面到底有没有过我。去市里开会去了，我设计制造那花车啊得了市里一等奖了。哎呦，大儿子可真行啊，没白出力啊。妈，恭喜你，这力还真没白出啊。那个姚主席啊分了我300块钱奖金呢，是吧？我这是给你买东西回来了。你看你有点钱了，你就不能在兜里捂一捂啊，回家跟那个媳妇孩子那个高兴高兴。不是妈，这我平时也没这机会孝敬您老爷，没那条件。本来我还说叫上大姐、大姐夫，还秀燕他们两口子一块儿过来。那说了他们都忙，不来。你看你想的那个齐全，你，哎，那个丽米和欣欣没回来。啊，他是带着孩子上补习班去了，就不管他们了。啊、那我把这个鱼和这个虾，我先给你洗一下。哎、啊、哎。哎，又买这么多的，哎呦，就是这么吃，这么多菜的多，啊，这是包饺子的。哎，郭丽，队部长，郭丽啊，咱们厂的花车得了一等奖，祝贺你。嗨，这不是咱们厂的荣誉吗？
高总和我呀，邀请设计处的获奖人员，哎，你们主席还有你，大家一起吃个饭，庆祝一下。嗯，哎，饭店我们可都安排好了，到时候下了班一起去啊。嘿，别忘了。就是把这次这个花车这个设计制作啊，我就做一个总结。啊、哦，谁让你写的？也没人要求，我就说自己总结将来好好存个档什么的。哎呀，前一段时间坐花车辛苦你了。哎，听说把眼睛都给伤着了，怎么不试试呢？嗨，这不好了吗？嗯。哎呀，咱们工会这工作呀，忙起来是不要命啊。闲起来呢，就像一个晒白菜，啊，我的意思啊，工作起来那没办法，是不是？就得玩命的往上冲，啊，没事呢，就要劳逸结合，也学会休息，是吧？嗯，今天就没什么事儿，早点回家歇着吧，啊？啊，不是主席，不是说今天下班以后还要那个啊，今天正好赶上我有事儿，嗯，改天。那个，咱们工会有活动的时候再参与，好吧？不是主席，就是刚才那个同学了，享受啊，眼睛重要。你看我这眼睛，就是没保护好，早点歇着啊。回来了，你不是打电话说有事儿吗？我这正收拾两件衣服要回我妈家呢。
你愿意回这儿就回这儿，愿意回你妈家就回你妈家。哟，长脾气啦，跟谁发邪火呢？啊？你说那姚主席啊，这花车得了一等奖了，那魏部长说了，说那高总要请大家吃饭，嘿，他找个借口就给我支开了，肯定是和那刘曼云一块去了。他怎么这样啊？哎，那花车的设计图是你在家里一笔一画设计出来的，在车间里领着工人亲自干出来的，这一等奖全是你的功劳啊，凭什么把你给支走啊？这不牵人脖子上拉屎吗？哎，那魏部长不是请你吃饭吗？你去呀、啊，你就去，反正大大小小的领导都在，你呀、啊、就当着他们的面一五一十把你怎么干的都说得清清楚楚的，不能便宜那姚主席和刘满云那妖精，听见了没有啊？又来了，瞧你那窝囊样吧，就不爱管那破事儿，爱怎么着怎么着。谁电话？是魏部长的吗？哎，我告诉你们啊，你们不许欺负老实人啊！那花车的设计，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我们家国立啊，那花车可是一笔一画的半夜给设计出来的，领着工人亲自干出来。你们要干什么呀？干什么呀？我这不是给他们说着听的吗？两块。神经病！你去不去？去不去？去。车呀，非常有创意，而且也很新颖啊！咱们厂这次能拿到一等奖，当之无愧。高总，您这么说啊，我真高兴。来，我再敬您一杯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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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，大家一起，一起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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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，谢谢。可是高总，您不知道，这一开始的时候啊，我们这个花车的设计呢，李师傅沿用的呢还是传统的红色。哦。可是我一打开啊，哎，这前前后后的单位他们用的都是红色。嗯。你们大伙想一想，那你是一溜的红色，那怎么能显出我们花车的风格呢？那不闲着闲着是不是啊？嗯。老总，我们能得这个一等奖啊，多亏曼云了。哦。这情报工作要做到位，啊，我们听了他的意见，这个换成白花。啊，我们的花车在花车队那么一走，那叫嘡一下就显出来了。这就对了，都看我们的花车。好好好好好，那你这个我敬你们一个。来来来来来来，你们咱们就比划，进步工会的，他们辛苦。哎
盼着快长大，长大离开家，告别爸爸和妈妈，独自闯天涯。小小翅膀快长大，不怕风雨大，飞过千山和万水，哪里是我家。孩子孩子快快长大，长大又怕你离开家，爸爸妈妈放心不下，把海角天涯变成家。妈妈陪你